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英国 Nosy Crow 出版社新出的一本，就是跟如厕训练、戒尿布有关的音效书，音乐音效书，叫做 Miku and the Big Red Potty。那这本故事书，我觉得很适合正在就是戒尿布阶段，或者是如厕训练阶段，甚至已经学会就是穿内裤不用穿尿布，但是还没有办法完全好好控制自己，有时候不小心会尿床啊，或者是尿湿裤子的小朋友。那这本书，他的绘者是 Nicholas Slater 呢，也就是之前我曾经推荐过的 Happy Birthday to You 这本音效书的同一个插画家，我非常喜欢他的画风。那这是他画的动物都非常可爱。那我们今天就来听一下，就是同一个插画家做的这一本对插画，就是 Miku and the Big Red Potty。那我们就请哥哥和弟弟一起来帮我们按，还没有哦。好，我们先讲到那边的时候，我说按的时候再按，好不好？Baba is a little baby bear. Baba wears a nappy. 这是爸爸。But Miku is a big bear now. Miku wears big bear pants. Miku 现在已经是个大熊了，那个爸爸还是个小 baby 熊，所以他穿尿布，可是 Miku 穿了这个大熊的内裤哦。And Miku plays with big bear toys. 那你帮我按一下好不好？他按什么？这里有他这是在玩这个球的声音，这个简单的音效。然后呢 ，But just then Miku notices， 对，这是什么东西 ？Miku notices a strange yellow puddle on the floor. What is that？ 他一直他做的这个呢，一直 round and round。对 ，Oh dear, Miku's done a wee wee in the big bear pants. That's why there's a yellow puddle. 这是他的尿啊。The big bear pants are all wet. 对，你看他的这个全部都湿了耶。这里有尿。那你们要听听看Miku他有什么音效？对，这个的音效是我们家弟弟超爱的。我也超爱。你也超爱是不是？哥哥也超爱。好，好可爱哦，熊熊说好。Later, Miku feels the wee wee feeling again. But this time, 对，他干嘛？他跑上去。But this time, Miku knows exactly what to do. Run, Miku, run! 所以他就这样跑，按这个就赶快跑，是跑上楼的声音。再来 ，Miku reaches the big red potty. 他赶快跑到厕所里。女生吗？不知道。Just in time. 大便。他尿尿了。这是尿尿的声音。哇，他就找到他的这个 red potty， 他就红色小马桶，然后就尿了。对，可以丢了，你拿卫生纸帮他擦过了，是不是？Look everyone, Miku did a wee wee in the big red potty. Whoa, well done, Miku. What a big bear you are now. 这边有写 Don't forget to wash your hand. 不要忘记要洗手哦。所以这个所有的熊爸爸、熊妈妈、小松鼠啊，还有这个熊 baby 全部都过来帮他。Don't forget to wash your hands. 对，然后大家都来帮他欢呼。虽然是一本非常简单的书，但我觉得大概是从1岁以上小朋友就可以玩得很开心的一本。我说他是女生吗？我觉得好像是，可他这里面好像没有说他是 he 还是 she， 他的名字也还蛮中性的。就没了。对，这本书就这样没了。可它有几个很简单的音效键，然后小朋友会很喜欢。那我这边有一个建议要提供给大家。He exactly know what to do， 不是那个 Miku know exactly what to do， 所以那个不知道他是不是那个 he 还是那个 she。对，他没有说。然后为什么我这边都有贴一个录音贴纸？我要给大家一个建议，就是像这种音效书，有一些会有那个音效声，就是可能过完了一阵子之后，可能故障的问题。那这个我们家的解决方式呢，就是我在一拿到书的时候，就先把这个音效全部都用录音点读笔来侧录下来，然后就变成说，然后再贴那个贴纸在它原本录音效键的旁边。那这样子以后要是坏掉了，或者是我觉得它太小声的话呢，那我就可以直接用这点读笔点了之后，它就会
有一样的声音出现。我觉得这是帮你的音效书备份很好的一个方式，因为毕竟音效书也是一本是不便宜，然后要是玩了一阵子坏掉之后就会非常心痛，就是新买一本不是，好像丢掉也不是。那这是我们家的就是解决小方法，就是分享给大家。那另外一本那个我的 Happy Birthday 里面也是全部都已经备份了，所以就是我现在都不怕它坏掉，我这怎么玩都没问题。之前曾经有玩坏过一本其中几个键。对，那我已经关掉了，哈哈，我已经对，它这个后面都有，不玩的时候大家要记得，它这里有一个 off 键，把它关掉哦。不吃。对，好，没关系。好好的看哦。怎样？那个好好看，这里是 off， 这里是 on， 这个是 off， 这个是 on。好，那就跟哥哥和弟弟说拜拜喽，谢谢你，拜拜，拜拜。那个看对，因为弟弟很喜欢这本 Happy Birthday。那弟弟，我们可以先等一下再看 Happy Birthday， 我们先来讲一下 Miku and the Big Red Party 呢，好不好？好，那先让他听一下好了，让他按个过瘾，他就会愿意听遍。他每次只要看到这本，他都要重新温习一遍，因为他的音乐也非常好听。我不知道为什么生日快乐歌对小朋友的魔力会这么神奇，他们只要听到都会很爱很爱。哥哥也爱是不是？对，他最后一页这个蜡烛是会亮的。可是你看这样的话没有这么亮，可是这样的话比较亮一点。好，那我们听完这本，我们来看 Miku 的好吗？不要。那个不要听。好，那哥哥要听，那我们就不要立体听，我们来听 Miku。好，开始喽。手舞足蹈，什么都有。好吧，虽然脱稿演出，但这本反正我们也是这次也是会我们精选书单之一，所以大家就可以知道它的魔力有多么。已经这本已经在我们家好几个月，他每一次看到他就要拿出来这样温习一遍。哇，吹蜡烛是不是？这个蜡烛是不能吹起的。好，就这样子了。好，那我们等一下再来听这个好不好？好，你要唱啊，那你唱。对，生日快乐唱啊 ！Happy birthday to you！ 好，生日快乐！那我们来看 Miku 咯，好吗？好，那先 Miku 了。Miku 走开。